大家好，先让大家欣赏一下把时间花在整修前院屋子，导致后院荒芜的现况。就连这玉米笋没有采收之外植株整个直接干掉，变成瘤种在上方了。由于时间不够使用，后院就只偶尔对黄姜、芦笋等长天期的作物进行浇水，也当作是休养啊。由于台湾的冬天并没有非常冷芦笋是多年生的作物就算没有进行修剪，一样可以生长过冬只是冬天的芦笋生长的效率低很多有的人会选择清除，等初春的时候再重新种植这是很多家庭种植空间比较小的做法。而若是空间足够，通常不用修剪，直接让它继续养根养根到初春时再做唤醒芦笋的动作很快就有芦笋可以采收了。而现在虽然气温忽上忽下，高低温差甚至接近20度但是从新生的芦笋看来，是时候可以唤醒芦笋继续生长了。在唤醒芦笋前，先进行除草并将沟槽重新整理，挖起的土壤顺便帮芦笋进行覆土由于芦笋生长过程日照的帮助非常大，因此通常是种植在日照比较强的位置但是人要整理菜园就要反其道而行趁寒流来时的低日照进行整理人会轻松许多至于挖掘沟槽时，有一个重要的事情要顺便调整由于这是采用垫高种植的方式为了日后方便浇水远离取水处沟槽要挖深一点方便让水直接可以流过去由于个人之前在沟槽处摆放了甘蔗叶天气冷的时候土壤可以抗寒天气热的时候则有保湿的效果在甘蔗叶覆盖与腐化的过程也提供了地下蚯蚓食物的需求与遮阳。现在挖沟的过程，只要有进行覆盖的位置就可以发现土壤相对疏松非常多会这样做的原因，也是因为想增加土壤的有机质由于本地的土壤属于适合种稻的良田加上浇水的河水有很细致的沙土时常浇水，一经晒干，土壤表面就很容易板结。土壤表面看起来是硬的但下层却是疏松的特殊现象将土壤敲松的过程，就可以发现蚯蚓给了很大的帮助。底面整理好之后，就继续修剪上半部这上半部有些芦笋已经长出种子若是要进行补苗或是增加种植现采种子压碎后也是可以的整理完之后，有些位置出现缺苗的假象因为这已经是种植比较久，根系已经长出了，别急着挖除，立即重新补苗。缺苗的位置只要给水，天气转热后就会再长出来了。而若是根系不够粗，才需要考虑重新补苗反正有现成的种子，在别处重新育苗，补上就可以解决了。内部这也是没有时间移植留下的芹菜
不同季节的作物生长状态差很多啊。最后进行浇水，先唤醒芦笋啊。芦笋再次长出后，别急着采收了。对于植株比较少的位置呢，要做一次汰换母茎的动作啊。一个位置保留3-5根的母茎，执行光合作用，让芦笋自主营运，就可以减少施肥的数量。此时唤醒芦笋长叶，就可以先以氮肥为主了。调整母茎完毕后，就可改用钾肥了。产量与芦笋长出的态势会更为明显。接下来，这是家庭种植的懒人便利育苗法了。其实，家庭种植时，若是使用自行采收的种子呢，在进行播种时，因为种子比较多了，事先育苗，日后再进行移植呢，通常就不太在意发芽率高低啊，反而是很随性哈，只要轻松就好了。现在在这种植玉米位置旁进行育苗，跟在血质芋头旁育苗有异曲同工之妙，因为都有沟槽，也都是嗜水性作物了。日后浇水时，就容易保持一旁育苗土壤的湿度了。而若是需要在温度不高的位置进行育苗，玉米跟芋头也都有遮阳的效果了。所以只需要将红色种子的外皮直接捏碎哈，将内部的数颗种子进行分撒在土壤上，再简单进行个覆土就可以完成了。不过若是种子是买来的，数量有限，那就乖乖的认真育苗吧。而采用这样随性育苗，有个另外思考的原因呢，就是把种子交给大自然进行筛种。这也是自然农法中自然驯化种子的过程啊，只让对于环境适应力比较强的种子发芽就好，反复让大自然筛选种子后，日后的品种就会越适合本地的环境。最后第一次浇水时，先把水浇在播种的位置，疏松的土壤很容易被水把种子冲起来。再补撒一点土壤进行覆土即可。日后浇水就以玉米需求为主了，只将水浇在沟槽处，等幼苗长到约10公分，再进行移植即可。谢谢收看。